量好玻璃尺寸，在原有的玻璃尺寸上放大2到3公分，裁剪玻璃贴膜。配水，每500毫升水配3到4滴洗洁精，将洗洁精水均匀地喷洒在玻璃上，用刮板从左往右刮洗1到2次。用透明胶带在膜的边角一边粘一个，轻轻拉开玻璃膜。拉开之后，要在带粘性的正膜上及时喷洒洗洁精水，玻璃上也要喷水。把玻璃膜带粘性的一面附在玻璃上，然后调整好位置，在膜上继续喷点水，方便润滑刮板及水，从中间向两边刮。等完全刮出水后，用小刀配合刮板裁剪掉多余的边子就 OK 了。